什么事儿？喂，宝贝儿，哟，你那怎么那么吵啊？什么事儿？我跟你说啊，我哥他们搬走了。跟我有什么关系？咱别闹了，行不行？我知道我错了，是我冷落你了。回家好不好？好不好？我给你买了最爱吃的虾。我算是看明白了，在你心目中，你哥和你哥那一家人，他是放在第一位的。我呢？你一点都不关心我。你现在在哪儿呢？我过来接你。我们冷静一下吧。我现在很冷静。哎呀，你别跟我生气了，好不好？今天起就咱们二人世界了，我每天都给你做好吃的。江湖我也包了。黄自强，你成熟一点好不好？睡那边去，你不可以睡这儿。为什么？我只喜欢跟妈妈睡在一起，不喜欢跟别人睡在一起。说实话啊，我呢也不想跟你睡在一起，但是你看咱家现在那张床呢，让老爷睡了，就只剩这一张床了，咱俩只能挤在一起凑合一下了，明白吗？去去去去去！哎，你不可以睡在这里。哎，你要干嘛？我不睡这，我睡哪儿啊？外面沙发。凭什么？你孩子睡这么大张床，你让我去外边睡沙发？再说了，那外边那能叫沙发呀？那就是一木椅子。我不管，你必须得给我睡外面沙发。臭小子，那么不讲理呢？我可不惯着你。你要不睡到那边去，我数三下，我就开始发怒了啊！一。二，老爷老爷，黄叔叔欺负我！哎，老爷！哎，别叫，大半夜的，把老爷真吵醒了。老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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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行了，别叫了。行啊，我睡出去，别叫了。Thank you.
木木，起床了。我不想起。我知道了。让我的天空失去颜色，走过的坎坷，未知的转折，心依然忐忑，思绪交错，在漆黑的夜退去。太阳照屁股了，快起来。你曾问过我幸福是什么，朝着光走视线自然斑驳，高空静止跌落，失去平衡，无数个深夜回忆着浮沉，岁月掌中我们带着固执的残忍，戏谑的讽刺我偏偏不忍，于是我变成努力追幸福的人，每场雨之中顽强的心存，像点亮内心的灯，不枉我风雨兼程，继续找未来一路狂奔。快点，都送你了。才会有彩虹照亮天空，曾做过的梦，释怀的笑容仍让我颤动，有些选择不该是枷锁束缚你我，终于明白了幸福是什么，有过失去才更珍惜所得，高空静止跌落，失去平衡，无数个深夜回忆着找未来。